应该只有吃过亏的 A 储车友才知道这个保护罩是装在哪里的吧？我们23款到25款的 A 储仪表台上有2个空调的出风口，是最容易被忽略的地方。这个空调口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大的，一些零碎小物品很容易就有掉落进去的隐患。这个开口还是斜着的，东西掉落进去就会在管道里面响来响去的。做好防护，能够避免后期很多没必要的麻烦。可以安装一对这个专用的金属保护罩，安装很简单，撕开背部横胶对准出风口，直接粘贴上去就可以了。原车开模装上以后很贴合，不仅能有效的预防物品掉落，还大大的提升了内饰的颜值，也不会影响空调的出风量。还没安装的车友们，同款给你们放在左下角了。